老丈人，我来了，看看给你带啥好吃的。这咋又来了呢？老丈人，喊你干啥呢？不吱声。老丈好。什么苦？这老丈是你叫的啊？你叫大爷。大爷，好。你是谁呀？我不认识啊。这不我大姑儿子他妈的孩子吗？这不还你大姑家的孩子吗？对，我表弟，这不30多岁了，没对象。隔壁村有个王大丫也没有对象，约的今天一会儿来看了。这是相亲的还是搬家的？大包小流的。我妈说了，今天必须得领个媳妇回家，要不我在这住去了。净整那虎出，净整那虎出。这怎么了？香城赖我家了？你赶紧起来吧，一会儿王大丫来了。谁到了？快点做饭去。大斌呢？进屋给我快点水，水有点少了。快点去，正没有眼力劲呢。Later。然后两个上哪待着去？倒点水，倒一地。哎呦我的妈！这牛大骨头都好了，相亲王大丫咋还没来呢？呀，这不说啥到啥到道吗？来吧。哎，哪儿呢？控制，没见过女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小挺带劲呐。你是大斌的吧？哎，我是大斌的。哦，挺好。这谁呀？这五个豪放赚错劲了，你的。快来，坐着吃饭吧。哎呀妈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是。我介绍一下啊，今天没外人，这呢是大丫，这是大斌子，这是你姐夫。这怎么又买牛骨头了呢？我听我哥说了，你最爱吃骨头了，我特意给你买的，就这一根骨头够你缩了3个月的了。你们家人咋都这么会唠嗑呢？我表弟说的实话呀。爸，你看看这一块，你看怎么样？哎呦我天，这家真有食欲啊。哎呦我太香了，哎呦我没劲了，香迷糊了都。这么姐夫，你吃东西样子好迷人啊。这咋都这么香都不吃呢？我吃。大斌呐，今天你算有口福了，这个酒一般人喝不着。中华老字号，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，听说以前呢是宫里边人喝的，传到现在已经第七代传人了。那我今天可得整点啊，今天可有口福了。哎，我老丈人没喝呢，你喝什么？好酒能那样喝吗？你得看酒线和酒花，你看看那酒线。哎呦，我还挂杯呢。那必须的，你看这酒花，看酒线，是不是一根线？很多酒能倒上来吗？媳妇儿，你也喝点，这酒好酒啊。女士喝嘎的好，喝完之后一点酒气都没有。这个酒冰着喝更好。你还喝吗？我不喝。大妹子，你到这儿别外啊，来，咱们喝点来。喝着怎么样？把你的真实感受说一下。入口很柔，回口还有点菊花的香气，一点都不刺激。这里边有人参、枸杞，还有菊花。这么好的酒，我得多喝点。再给我倒一杯，喝吧，反正这酒好，喝多了不上头，喝吧，给我老丈人剩点儿。就知道自己吃，会来点事儿啊你的。哎，吃这个，大丫。哎呀，姐夫，你看他是不是虎的怼我牙上了？你自己是不是虎烧的，完怼上牙上了？有肉，自己吃。骨头也啃了，你俩感觉咋样啊？太行了。大丫，你呢？哥咋什么突然走了呢？大斌呐，你跟我老丈人家待两天吧，哥过两天再给你介绍一个。我老丈人娘和我老丈人就交给你了啊。哎，老顾啊，早点把他接来。我怕他把你妈和我伺候走了。